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雅文。今天呢，我要给大家介绍这一个女性都非常需要的产品哦。女性呢，经常都会忽略这个眼部保养。眼部呢是女性最重要的灵魂之窗哦，所以一定要做好最好的保护哦。OK， 现在呢 ，OK， 当当，这是一款来自韩国热卖的 Se-I DNA 修复活眼霜哦。它呢拥有这个独特的拉丝元素。OK， 当当，罐装是这个黑色的，还附上这一个推拿棒，用法也非常的简单。我们的女性的眼部啊是最浅薄、最容易受损跟干燥，所以真的不可以疏忽对它的照顾哦。看一看它的拉丝成分，只需沾上一点点 ，OK， 轻轻的点上，然后往后推，重复这个动作好几次。让这个精华呢更加容易的给吸收进去，然后用这个手指轻轻的推点，让这个精华呢更加容易的给吸收进去啊。现在这个 Se-I 眼霜呢正在特价当中哦，什么价钱呢？赶快过来跟我询问吧，拜拜。